总之这个很准的，只要看到 pass， 明天的考试就一定会顺利。还是你们做舞台剧的套路多。谢谢小白老师，加油。那我要找找还有没有别的。不都找到 pass 了吗？还找什么？我随便看看吧。好了，不开玩笑了，现在我要把真正的考试法宝送给你。啊，游戏币啊？曾经是，不过你不要小瞧它。曾经我靠着它称霸整个游戏机厅，后来我就把它改造成了这个机会硬币。你看，如果两个都是正面的话，就选 A； 一正一反的话，就选 B； 两个都是反面的话，就选 C。这么灵吗？那我来试一下。如果白斐丽爱我的话，就都是正面；不爱我的话，就都是反面。哎，你给我看看。这个问题不需要问硬币，我可以直接告诉你。好了，小白老师，明天还有考试呢，你就放我去睡觉吧。好啊，那我们去睡觉。